大家好，我是金驾鹤水电的阿文。之前的装修案场，水管被木工打到了，然后我现在来做个修补，顺便上去看一下情况。走。我们看到开水后地板会一直冒出水来，因为要铺设木地板，木工钉夹板时去钉到了水管，用凿子加铁锤先敲，看看哪里漏水。后来看到是管子侧边被木工钉到，差了0.1公分就可以避开被钉到的命运。后来发现用手凿太慢了，回车上去拿压头继续敲。尽量把管子下的石头都敲干净，方便之后烤管接管。比一下破损的点，把破损的点先剪掉。烤的时候，烤管口后方5公分处，避免管口变形无法接管。烤完管后，将管拉起，把接头接入。稍微比一下，将多余的管子剪掉后，两边抹塑胶油，将管子接起来。这是被打到的管子。接管后需等待5分钟，先将环境打扫一下。我去看一下水。5分钟后开水，看有没有漏。刚才打中的是这个洗衣机的水龙头的管路，倒出适量的水泥沙，这是已经预拌好的水泥沙，不用再加沙或再加水泥。这个水泥沙就让它湿一点，然后把它抹平。确定没有漏水后，用水泥将地板填平。稍微抹平，最后因为
这个客户要贴木地板，所以要上一层夹板，然后所以这边就磨平，到时候就会垫夹板，然后再垫木地板，这样就完工了。说完工具后下楼，大家拜拜。